屏东县内埔老皮业祭，耆老手牵手围成圆圈，由领唱者领唱送赞祖灵的歌谣，围绕在周边的小朋友向耆老学习跳戏跟歌谣，透过年度业祭传承文化。今年最大突破就是部落花费许多时间向耆老学习记录这首传统歌谣，歌谣叙述山路崎岖与艰辛与归家时的喜悦。老皮部落期望抢救耆老口述记忆，并且与邻近学校合作，将文化向下扎根。能学到这种多元文化的东西呢，我觉得很棒啦。那你觉得有什么不一样跟你们？语言，还有食物，传统。觉得这个歌很有趣，因为他有参加一些原住民语，还有台语。对，这是我们没有见过的组合，我们觉得太特别了。今年老皮业祭以浦江之夜为主轴，因为浦江之夜在马卡道族祭祀中具有重要地位，也是头饰的制作来源。我们要强调的是老皮这个地方它的这个特色，因为这个是他们在岁时祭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象征。老皮的马卡道业祭曾中断过一甲子，协会推动文化复振就像跟时间赛跑一样，未来社区将持续与学校合作，向下扎根马卡道族文化。记者柯舍，屏东内埔采访报道。